蓝忘机亲手修改的方案简直堪称完美，魏无羡仔仔细细看完一遍，也没有挑出任何不合适的地方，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魏无羡终于放松精神，那就好。蓝忘机一只手放在椅背上，一只手撑在办公桌上，不自觉地将魏秘书圈在了怀里。明早打印5份，给蓝董秘书室送过去。好的。魏无羡点点头，这才发现蓝副总挡着自己无法站起来。怎么了？蓝忘机明知故问，低头把秘书有些紧张的神色看在眼里。已经看完了，蓝副总。魏无羡意思是，我可以离开了吗？但蓝忘机不为所动，沉默了片刻，说，以防万一，再看一遍。魏无羡只好转过头，移动鼠标，又把稿子从头到尾一字一句认认真真读了一遍。蓝副总还是没有发现问题。看了2遍，魏无羡自认为不会有问题了。那再看一遍。蓝忘机淡声说，依旧没打算放魏无羡离开。魏无羡心态有些崩溃，他握住鼠标的手指微微颤抖，集中精神又把方案逐字逐句看了一遍，以防出错。他甚至还读出了声音。蓝副总，没有问题。魏无羡确信地说。看电子版眼睛花吗？蓝忘机忽然问。有一点。魏无羡老实说，他今天看了一天电脑，眼睛确实有点累。蓝忘机抽出一只手，直接附上还握着鼠标的魏无羡的手，随意点了几下，打印机便启动将方案打印出来。纸质的，再看一遍。蓝忘机将方案放到魏无羡面前。魏无羡不敢拒绝，捧着稿子，手指在每行字下面慢慢移动，看得无比认真。确实没有问题。看纸质版比较费时间，魏无羡放下稿子，抬头看着近在咫尺的蓝忘机，眼神充满自信。好。蓝忘机终于站起身，肯放魏无羡离开了。魏无羡坐在蓝副总位置上愣了2秒，他以为蓝忘机还会让他再看2遍纸质稿。魏英。蓝忘机有些失笑，看着魏秘书被自己折腾得已经摸不清头脑，就觉得这人太可爱。抱歉，蓝副总。魏无羡赶紧站起身，把位置让出来。2人一起下电梯。魏无羡不知道蓝忘机会加班多久，所以早已从司机那里拿到车钥匙。魏英，一起去吃宵夜？蓝忘机问道。好啊。魏无羡坐上驾驶座，熟练系上安全带。蓝副总想吃什么？吃魏英爱吃的。蓝忘机看着前方，自然地说。蓝副总秘书室，魏无羡正拿着笔撑着脸发呆。魏秘书怎么回事？心不在焉的。罗清扬难得看到魏秘书不在状态，十分惊讶。他在发愁给朋友送什么生日礼物。聂怀桑掩着嘴低声说。蓝副总生日快到了，但秘书室其他人都不知道，因为只有魏无羡接触过蓝忘机身份证、护照之类的证件，他也不敢明说自己想给蓝副总送礼物，公司人多口杂，被说变味了可不行。魏无羡拿出手机给藏色发信息，老妈，给朋友送生日礼物有什么建议？藏色立刻回复，朋友？什么朋友？男朋友？女朋友？交往多久了？魏无羡，看来老妈靠不住。到底该送什么呀？魏无羡撑着脸，不住地叹气。男的女的？聂怀桑看不下去。男的。皮带、手表、男士香水。聂怀桑脱口而出。魏无羡摇摇头，没新意。再说了，蓝副总平时用的这些东西，他1个月工资都买不起。抱枕、围巾、钱包。罗清扬也来凑热闹，还是不够特别呀。魏无羡早就考虑过这些礼物，看来这个礼物是送给特别的人啊。罗清扬调笑道。才不是。魏无羡连忙否认。蓝副总平时对自己诸多照顾，过生日送个礼物表达心意也是理所应当。况且自己过生日的时候，蓝副总还送过定制的手表，礼尚往来是基本的礼貌。在办公室想破头也想不出来，不如出去逛一逛，或许就能撞见合适的礼物。魏无羡用过午餐，也不午休了，一个人出去逛街。公司附近的商场，他从底楼逛到顶楼，都是些平平无奇的东西，根本配不上蓝副总。魏无羡又连逛了2条街，也没什么收获。正郁闷时，路过一个巷口，随意一看，竟看到一个很有年代感的兔子招牌。
魏无羡一下子被吸引住，径直拐进了小巷。推开店门，里面东西很多，显得有些杂乱，但仔细一看，都是些精致的小礼品。没看见店主，店里甚至看不到一个人。请问有人在吗？魏无羡礼貌地问了一声。没人回答。魏无羡一转头，却被一样东西吸引了注意力。这是一对领带夹，很与众不同的是，领带夹上面有一只兔子，一只白色，一只黑色。虽然是兔子造型，但看起来却一点也不幼稚，反而十分精致。白色的那只稍显文静，黑色的那只造型更活泼一些。好好看，魏无羡取下黑色的兔子，夹在自己的领带上，这个颜色好像更适合蓝副总。魏无羡又取下白色的兔子戴上，果然和自己挺配。需要买吗？身后忽然传来一个少年的声音。啊，请问你是店主吗？魏无羡转过头，惊讶于店主如此年轻。